寒冬腊月，北风如刀。7岁的阿和背着3岁的弟弟小豆，赤脚踩在没稀的雪里，身后是后娘冷冰冰的背影。他把姐弟俩丢在深山老林，头也不回的走了。夜幕降临，寒气刺骨，小豆冻得嘴唇发紫，哭都哭不出声。阿和抱着他缩在一棵老槐树下，眼泪刚流出来就结成了冰。就在两人意识模糊之际，林中忽然传来咔嚓咔嚓的响动，像是枯枝折断，又似低语呢喃。那棵百年老槐竟缓缓睁开一双慈目，树皮褶皱如老人皱纹，轻声道：“孩儿莫哭，爷爷送你们回家。”腊月17，天刚擦黑，北风就卷着雪粒子砸在窗纸上，噼啪作响。阿和蹲在灶前，用冻得通红的小手往灶堂里塞柴火。锅里煮着半碗稀的能照见人影的米汤，那是给弟弟小豆的晚饭，他自己早就不吃了，省一口是一口。阿和，后娘王氏站在堂屋门口，声音又尖又冷，还不快收拾，说好今儿进山采药，再磨蹭，天黑透了怎么走？阿和一愣，抬头，采药？可爹不是说山里有狼？你爹不在家，我说了算。王氏把背篓往地上一顿，里头放着2个干馍，一把小锄头，还有件破棉袄。你带着小豆跟紧我。听说崖下长了点7叶一枝花，卖到镇上能换2斗米。阿和心里咯噔一下，7叶一枝花，那不是治重伤才用的贵重草药吗？自家穷的连盐都买不起，哪会有人信后娘真去采药？可他不敢问，只默默点头，转身去抱蜷在草席上的小豆。3岁的小豆瘦得像只猫仔，脸上还挂着鼻涕，见姐姐来，咧嘴一笑，露出缺了一颗的门牙。姐，吃馍馍？他小声问。待会儿路上吃。阿和把他裹进自己补丁落补丁的旧袄里，背在背上。小豆轻的几乎没分量，骨头硌着他的脊梁，像揣着一把枯柴。3人出了村，雪越下越大。王氏走得飞快，头也不回，仿佛身后不是2个孩子，而是2代累赘的康夫。阿和深一脚浅一脚的追，脚上草鞋早被雪水泡烂，脚趾冻得发麻，每走一步都像踩在冰碴上。娘，歇会儿吧，小豆睡着了。他喘着气喊。闭嘴，再啰嗦，把你俩扔在这儿。王氏猛地回头，眼神像刀子刮过阿和的脸。阿和咬住嘴唇，不敢再说话。他想起半个月前，后娘偷偷把家里唯一一只下蛋的母鸡炖了，端给5岁的亲生儿子狗剩吃。狗剩吃得满嘴油光，而他和小豆只能舔碗底的汤水。爹回来问起，王氏只说鸡病死了，不吃浪费。爹叹了口气，什么也没说。山路越来越陡，林子越来越密，天彻底黑了，雪光映着树影，像无数鬼爪伸向天空。王氏忽然停下，在一棵歪脖子老松下站定。就这儿了。他把背篓往雪地一放，掏出2个干馍塞给阿和，你们在这儿等我，我去前面找药。天亮前我回来接你们。阿和心头一紧，可这林子这么大，我们怕什么？你是姐姐，照顾好弟弟就行。王氏语气陡然软下来，甚至摸了摸小豆的头，乖，听话，娘很快回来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，脚步快得不像寻药，倒像逃命。阿和站在原地，寒风灌进领口，浑身发抖。他想追，可背上还有小豆。他低头看弟弟，小豆已经醒了，睁着乌溜溜的眼睛，小声问：姐，娘为啥不背我？阿和鼻子一酸，抢笑着说：娘要去找能治病的草，就咱们呢。可他心里清楚，后娘不会回来了。雪越积越厚，姐弟俩缩在松树下，啃着硬如石头的干馍。小豆吃了一半就打起哆嗦，牙齿咯咯响。阿和把他搂进怀里，用体温捂着，可自己的身子也渐渐僵了。夜风呜咽，远处传来几声凄厉的狼嚎，小豆吓得直往他怀里钻。姐，冷。小豆的声音越来越弱。不怕，姐在。阿和拍着他，眼泪却止不住往下掉。刚滑到脸颊，就被冻成了冰珠。他想起娘还在世时，
冬夜总把他和小豆裹在一条厚被子里，讲山神爷爷的故事。山里有老树精，专护可怜的孩子。娘说，只要你心善，他就会来救你。可娘走了3年了，爹娶了王氏，日子一天比一天难熬。如今连最后一点念想也要冻死在这荒山里了吗？小豆的呼吸越来越浅，小手冰凉。阿和拼命搓他的手脚，嗓子哭哑了，却发不出声音。他抬头望天，黑沉沉的，连颗星星都没有。老天爷，求您救救我弟弟！他喃喃着，意识开始模糊。就在他快要撑不住时，林子深处忽然传来一阵咔嚓咔嚓的声响，像是枯枝断裂，又像有人拄拐慢行。紧接着，地面微微震动，仿佛整座山都在呼吸。阿和勉强抬头，只见前方那棵盘根错节的老槐树，不知何时竟缓缓睁开了一双眼睛。那眼睛浑浊却慈祥，树皮褶皱如老人皱纹，枝干轻轻摇晃，发出低沉而温和的声音：孩儿莫哭，爷爷护你们归家。阿和怔住了，以为自己冻出了幻觉。可那声音又响了一次，更近了，带着暖意，像炉火烘过的棉被。老槐树的根须从雪下悄然伸出，轻轻将姐弟2人裹住，如同母亲的手臂。树洞微微张开，一股温热的气息扑面而来，驱散刺骨寒意。小豆在昏迷中竟轻轻嗯了一声，像是认出了久违的亲人。阿和的眼泪终于滚落，这次没再结冰。阿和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躺在一个温暖的树洞里。洞壁粗糙却干燥，散发着淡淡的木香，像晒过太阳的旧棉被。小豆蜷在他怀里，呼吸平稳，小脸终于有了点血色。洞外风雪依旧呼啸，可这里却静得能听见彼此的心跳。醒了，一个苍老而温和的声音从头顶传来。阿和一惊，抬头望去，那棵老槐树的树干上，一双眼睛正静静注视着他。不是画出来的，也不是幻觉，而是真真切切嵌在树皮里的眸子，浑浊却慈祥，眼角的纹路如同年轮般层层叠叠。您是山神爷爷？阿和声音发颤，想起娘讲过的故事。老槐轻轻摇晃枝干，积雪簌簌落下。我不是神，只是活久了的老树罢了。他顿了顿，声音低沉如风过林。你祖父曾在我遭雷劈、半身焦黑时，用草药敷我伤口，又日日浇水3年。我记他恩情，今日护他孙儿。阿和愣住，祖父？他几乎不记得他的模样，只听爹说过，祖父是个樵夫，一辈子没出过山，却最信草木有灵。原来真的有报应，真的有回响。小豆他，阿和低头摸弟弟的额头，温热的不再冰凉。他喝了我的汁液，已无大碍。老槐说着，一根细藤从洞顶垂下，末端滴落一滴琥珀色的液体，落入阿和掌心。你也喝些，此物暖身蓄气，但不可多饮，1日1滴足矣。阿和小心翼翼舔了一口，一股清甜温润直入肺腑，手脚的麻木感立刻消退。他眼眶一热，谢谢您，可我们还能回家吗？老槐沉默片刻，枝叶微微低垂，似在叹息。家，那女人既狠心弃你们于死地，回去又有何意？阿和咬着嘴唇，眼泪又涌上来。可那是我们的家啊！爹还在等我们，小豆还小，不能没有家。老槐久久未语，风穿过林间，发出呜咽般的低鸣。良久，他才缓缓道：人心比雪冷，草木却知恩。既然你念着家字，爷爷便送你们回去。但路险人恶，未必比这深山安全。阿和怔住，他从未想过，一个孩子竟要面对这样的选择，留在温暖的树洞里活命，还是回到那个可能再次抛弃他们的家。可他终究是姐姐。小豆睁开眼，迷迷糊糊喊了声姐，小手紧紧攥住他的衣角。那一刻，阿和明白了，家不在屋檐下，而在彼此相守的手里。求您送我们回去。他跪在树洞中，额头轻触地面，哪怕只有1步，我也要带弟弟走完。老槐眼中闪过一丝微光，像是欣慰，又像悲悯。好孩子，你祖父若在，
定以你为傲。当夜风雪稍歇，老怀用粗壮的根须托起姐弟二人，稳稳放在自己主干上。阿和背好小豆，双手抱住树干。老怀低声道：闭眼，莫怕。话音刚落，整棵树径缓缓行走起来，根须如脚，深深扎入雪下泥土，一步一挪，无声无息。阿和虽闭着眼，却能感觉到风在耳边掠过，树枝拨开荆棘，避开陡崖，仿佛整座山都在为他们让路。途中，一只野狗嗅着气味追来，龇牙低吼。老怀猛地一抖枝干，一根枯枝啪地砸在狗鼻前，吓得他夹尾逃窜。又遇一处断沟，老怀伸出藤蔓搭成桥，稳稳送他们过去。阿和心中震撼，却不敢多问。他只知这世上真有善灵，默默守护着无依的弱小。天将破晓时，老怀停在村后山梁上，远处几缕炊烟升起，鸡鸣隐约可闻，那是他们的村子。到了。老怀声音疲惫了些，记住，莫对人言我是。世人愚昧，或惧或贪，反招祸端。阿和含泪点头，我谁也不说，只当是梦。去吧。老怀轻轻将他们放下，若在遇难，心念我名，怀因自治。阿和背着小豆，一步三回头，走到山脚，他忍不住转身跪下，重重磕了个头。晨光中，老怀的身影渐渐模糊，最终化作山间一株普通古树，枝干苍劲，静默如初。回到村口，天刚蒙蒙亮，几个早起时分的老汉看见姐弟俩从山上下来，吓得差点扔了粪叉。哎呦，这不是王家那俩娃吗？不是说昨儿进山采药掉牙死了？鬼，肯定是鬼魂回来索命，快去叫王氏。他后半夜就哭天抢地，说梦见孩子冻死在林子里，正请道士做法呢。阿和没理会闲言碎语，径直往自家茅屋走。可刚到院门口，就听见屋里传来后娘尖利的哭声：我弟儿啊，你们怎么就这么狠心丢下娘？阿和推开门，王氏正披头散发跪在堂屋，面前摆着2个纸人，上头写着姐弟名字，旁边还放着香烛纸钱。见阿和和小豆站在门口，王氏脸色刷得惨白，香炉哐当打翻。你们，他嘴唇哆嗦，眼神慌乱如鼠，不是死了吗？阿和冷冷看着他，第一次没叫娘。他把小豆放下，走到香案前，一把扯下纸人，撕得粉碎。我们没死。他声音不大，却字字清晰，老天爷不收坏人，只收良心。王氏浑身发抖，突然扑过来要打他，小贱蹄子，装神弄鬼吓唬我，看我不。话没说完，隔壁门吱呀开了。村熟的老先生拄着拐杖站在门口，目光如炬。王氏，大清早闹什么？孩子死里逃生，你不喜反怒是何居心？王氏一愣，随即换上哭腔：先生您不知，我是心疼啊，以为他们没了，才设灵祭奠。老先生冷哼一声，上下打量阿和姐弟，衣衫湿透却干净，面色苍白却有神，哪像冻死鬼。他缓步上前，蹲下摸了摸小豆的手，又看看阿和眼中的坚毅，低声问：孩子，昨夜可有人救你们？阿和心头一紧，想起老怀的叮嘱，直摇头：我们在树洞里躲了一夜，天亮就回来了。老先生眯起眼，望向远处山巅那棵孤零零的老槐，若有所思。良久，他拍拍阿和肩膀：好孩子，先回家，这事我替你们看着。阿和点点头，牵起小豆的手。他知道真正的难关才刚刚开始。而此刻，山风拂过老槐枝头，一片枯叶悠悠飘落，正落在村口的土地庙前，像一只无声的守护之眼。阿和和小豆回村的消息像野火燎过干草坡，不到半日就传遍了整个李家沟。有人说是山神显灵，有人咬定是鬼魂附体，更有胆小的妇人躲在门后，见姐弟路过，便赶紧撒一把粗盐，嘴里念叨：退煞，退煞。王氏起初慌得六神无主，可转眼就换了一副嘴脸。他站在自家院门口，叉着腰对围观的村民嚷：你们别信，那俩孩子准是撞了邪。
昨我亲眼见他们冻僵在雪地里，手脚都硬了。如今回来，八成是山魈借尸还魂，专来祸害咱们村子的。这话一出，人心惶惶，连平日给阿和送过半碗粥的刘婶也缩回手，嘀咕：怪不得眼神不对劲，死过的人魂不全啊。只有村熟的老先生赵伯没信这套。他年近70，早年在府城读过书，虽落魄回乡教几个蒙童，却素来不信鬼神，只信事出有因。他悄悄把阿和叫到私塾后院，递给他一碗热姜汤。喝吧，驱寒。赵伯坐在石凳上，目光温和，你老实告诉我，昨夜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阿和捧着碗，热气熏得眼眶发酸。他想起老怀的叮嘱，莫对人言我是，可赵伯是村里唯一对他好的长辈。他咬了咬唇，低声道：我们在山里一棵老槐树下躲了一夜，树洞很暖，风雪进不去，天亮就自己走回来了。他没提树精，只说树洞。可赵伯何等敏锐，他捋着花白胡须，眼中闪过一丝光。老槐，可是村后山梁上那棵，听说是你祖父年轻时救活的。阿和惊讶的点头。赵伯沉默良久，忽然叹道：草木通灵，古有记载，《搜神记》里就有树神护姑的故事。你祖父行善，福泽延及子孙，不足为奇。他拍拍阿和肩膀：别怕，这是我替你压着，但你要记住，在外人面前只说麋鹿遇树洞，其余一字莫提。阿和感激的点头，眼泪终于落下。可王氏哪肯罢休？当晚他竟请来了邻村的马半仙，一个专治中邪的江湖术士。马半仙披着黄布袍，手持桃木剑，在阿和家院中设坛做法，烧符念咒，还逼阿和姐弟喝下一碗黑乎乎的驱邪汤。小豆吓得直哭，阿和死死护住他，不肯喝。王氏趁机煽动，看他抗拒驱邪，定是被附身了，再不除，全村都要遭殃。眼看村民又要被蛊惑，赵伯拄拐而来，厉声喝止：马半仙，你可知大明律有条，假托神鬼或重敛财者杖80，你若再闹，我即刻报官。马半仙一听报官，脸色发白，收起家伙灰溜溜走了。王氏气得跺脚，却不敢再明目张胆。然而更大的考验还在后头。3日后，村中突遇狼群袭扰，夜里几户人家的羊圈被刨开，牲畜被拖走，连狗剩王氏亲生儿子都被吓得尿了床。村民惊恐万分，纷纷说是弃子招狼，认为阿和姐弟带了山中邪气，引来灾祸。王氏趁机哭诉，都是那2个孽障，若不是他们回来，哪会惹这祸事？不如送他们回山里去。众人议论纷纷，竟真有人点头。阿和躲在柴房，抱着瑟瑟发抖的小豆，心如刀绞。他不怕死，只怕弟弟在受苦。就在这时，窗外传来一阵细微的沙沙声，像是风吹树叶，又似低语轻唤。他悄悄推门，只见院角那株枯死多年的槐树苗，竟是祖父当年从山梁移栽回来的，竟在寒冬中抽出1寸新芽，嫩绿的刺眼。更奇的是，树根处放着一小包东西。阿和打开一看，是几颗干枣，一块烤红薯，还有一张用树皮写的字：莫惧，狼已退。明日午时，村东井旁有泉涌出，待赵伯同往。字迹歪斜，却透着熟悉，正是老槐的声音。阿和心头一热，知道爷爷又在暗中相助。次日午时，他鼓起勇气找到赵伯，将树皮字条给他看。赵伯凝视良久，眼中泛起泪光，果然有灵。2人来到村东那口早已干涸10年的老井边。阿和按树皮所示，在井沿第3块青石下轻轻敲了3下。忽然地面微震，一股清泉汩汩涌出，水清干裂，瞬间注满半井。消息传开，全村轰动。干旱已久的田地有了救，谁还信招灾之说？反倒是王氏被众人指指点点，你弃扇子，惹怒山灵，才致狼患。如今泉水复出，是树神在替孩子说话。王氏面如死灰，再不敢多言。
而阿和站在井边，望着水中倒影，仿佛看见老怀在山巅微笑。他轻轻摸了摸怀里的树皮字条，低声说：“爷爷，谢谢您。”风过林梢，远处山梁上的老槐枝叶轻摇，似在回应。人间冷眼如刀，可总有些温暖，来自不会说话的草木，来自不肯熄灭的善念。泉水涌出后的第3天，村里人心渐渐回转。有人给阿和送了半袋糙米，刘婶悄悄塞给他一双新纳的布鞋，连平日最刻薄的李屠户也嘟囔了一句：“玩命硬，是福不是祸。”可王氏却像被踩了尾巴的猫，整日阴沉着脸，在屋里摔碗砸盆。他原以为姐弟俩冻死在山里，家里少2张嘴，粮食省下来全给狗剩吃，日子还能熬。谁料他们竟活着回来，还引来神权，反倒让他成了众矢之的。更糟的是，丈夫李大山、阿和和小豆的亲爹就要回来了。李大山是个老实巴交的泥瓦匠，年前去30里外的镇上做工，说好腊月底回。如今正月将近，信儿已捎到村口，他明日就到家。王氏一宿没睡，灯下他盯着熟睡的狗剩，又看看空着的另外2张草席，眼神越来越狠。不能让他们在大山面前告我的状，他喃喃自语，得先下手为强。次日清晨，王氏换上一身素净衣裳，眼圈揉得通红，提着篮子挨家挨户走动，见人就哭：“我可怜的孩子啊！本是好心带他们进山寻药，谁知迷了路。我找了一夜，嗓子都喊哑了，回来却被人说是害他们。老天爷啊，我冤不冤？”他一边哭一边添油加醋，那俩孩子不对劲，夜里不睡觉，对着墙角说话，小豆还总喊树爷爷，怕不是真被什么脏东西缠上了。村里人本就迷信，经他这么一说，又动摇起来。尤其几个年长的妇人想起古话孤魂借童身，越想越怕。中午时分，李大山背着工具包，风尘仆仆进了村。他瘦了许多，脸上满是疲惫，可一听说儿女平安归来，脚步立刻加快。可刚走到自家院门口，就见王氏扑上来抱住他腿，嚎啕大哭：“大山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快救救咱们家吧！那2个孩子，他们不是人啊！”李大山一愣：“胡说什么？阿和和小豆怎么了？”王氏抽泣着把早就编好的话说出来：“他们在山里撞了邪，回来后行为古怪，夜里还画符咒。昨赵先生家的鸡突然死了，就是他们路过之后，村里人都说是他们引来了灾星。”李大山眉头紧锁，他虽疼孩子，但向来惧内，又信些乡野怪谈。此刻听妻子哭得真切，心里也泛起嘀咕。他进屋时，阿和正蹲在灶前烧水，小豆坐在门槛上玩一根草茎。见爹回来，小豆立刻跳起来，扑过去抱住他的腿：“爹，你回来了！”李大山心头一软，可王氏立刻在身后低声道：“别碰他，小心沾上邪气。”他手僵在半空，终究没抱。阿和站在灶边，看着爹躲闪的眼神，心一点点沉下去。他没哭，只轻声问：“爹，你信他，还是信我们？”李大山张了张嘴，却说不出话。他看看瘦得脱形的女儿，又看看怯生生的儿子，再想想王氏肚子里可能还怀着的老三，村里传言他又有了，左右为难。“阿和，爹知道你们受苦了。”他声音沙哑，可你娘也是为家里好，要不你们先去赵先生家住几天，等风头过了，住赵先生家。王氏尖声打断：“那老头最信邪术，说不定正教他们画符呢。”他猛地转向村民聚集的晒谷场，提高嗓门：“乡亲们，不能再让这2个孩子留在村里了。他们若真是被山魈附体，迟早害死大家。不如送他们回山里去，让山神收了他们，也算积德。”人群一阵骚动，有人附和，有人沉默。阿和终于明白，在这个家，他和小豆从来不是孩子，而是负担。他牵起小豆的手，挺直脊背，一字一句道：“我们没撞邪，我们只是被亲娘丢在雪地里，差点冻死。是山里的老槐树救了我们。他说，
人心比雪冷，草木却知恩。这话传开，村民面面相觑。赵伯恰在此时拄拐而来，冷冷道：王氏，你弃子于深山，已是大罪，如今反咬一口，污蔑孩童，良心何在？王氏脸色煞白，却强撑着喊：你护着他们，是不是收了好处？还是你也信那妖术？眼看场面失控，李大山终于开口：够了。他声音不大，却让全场安静下来。他看着阿和，眼中满是挣扎。爹不知道该信谁，但你们是我亲骨肉，我不会送你们走。王氏尖叫：那你就要这个家散掉吗？我就带着狗剩回娘家。李大山颓然低下头，肩膀垮了下去。阿和看着爹佝偻的背影，忽然不恨了。他知道这个男人不是坏，只是太软弱，而软弱在穷苦人家往往比恶更伤人。他拉起小豆，转身走向院门。姐，去哪儿？小豆小声问。去找能信我们的人。阿和轻声答。身后王氏得意的冷笑。爹沉默的站着，而远处山梁上老槐的枝干在风中轻轻一晃，似在叹息。这一夜李家沟无人安眠，人心如浮萍，善恶只在一念之间，而真正的风暴才刚刚酝酿。春旱来得猝不及防，往年2月山溪潺潺，田埂湿润，可今年老天爷像是忘了下雨这回事。泉水虽在村东井中涌出，却只够人畜饮用，浇不了地。10日过去，麦苗枯黄卷边，连村口那口100年老塘也干得裂了缝，露出龟背似的泥块。人心又开始浮动，怕是树神发怒了。有人嘀咕，那俩孩子虽没走，可王氏的罪还没赎啊。就是弃子伤天害理，山灵岂能轻饶？流言如野火，再次烧向阿和姐弟。王氏趁机在井边哭诉：若不是我日夜烧香磕头，求山神宽恕，这口全早干了。你们倒好，还护着那2个灾星。村民面露一色，连曾送米给阿和的刘婶也躲着他走。阿和带着小豆暂住在赵伯家柴房。老人虽信他，可年迈力衰，也挡不住全村的猜忌。夜里，小豆发烧说胡话，喊着树爷爷救我。阿和急得直掉泪，却不敢去请郎中，谁愿给邪祟看病？就在绝望之际，那夜风起，窗棂轻响。阿和推门一看，门槛上放着一片青翠槐叶，叶脉间竟凝着几滴露珠，在月光下泛着微光。他拾起槐叶，指尖触到一丝暖意。忽然，一个熟悉的声音仿佛从风中传来：井底第3层石缝，向下挖3尺，水自通。是老槐。阿和心头一震，他知道这是爷爷在给他指路，不是逃命的路，而是证明清白的路。次日天未亮，他悄悄叫醒赵伯，将槐叶与梦中所闻告诉他。赵伯凝视良久，眼中金光一闪。水经注有载：古井通泉，必有暗脉，若真有活水可饮，便是天助善者。2人趁晨雾未散，来到村东古井。阿和一言，用赵伯的旧锄头撬开井沿第3块青石，那是祖父当年修井时亲手砌的。石下果然有缝隙，泥土松软潮湿。他跪在井边，一锄一锄往下挖。赵伯在旁掌灯，手微微发抖。小豆趴在井口，小声为姐姐加油。挖到3尺深时，锄头当一声撞上硬物，不是石头，而是一节盘曲如龙的树根。那根粗如臂，表皮灰褐，却隐隐透出绿意。更奇的是，根须间竟有清水汩汩渗出，顺着井壁流下，瞬间注满半井。活水，是活水！赵伯激动的声音发颤，这树根是从后山引来的。老槐把山泉脉引到了村里，消息不胫而走，村民纷纷赶来围观。只见井水清澈见底，比先前更旺，舀一瓢入口，甘甜沁脾。老村正拄拐而来，颤巍巍摸着那节树根，老泪纵横。造孽啊！我们错怪了孩子，这是山神在替他们说话。王氏闻讯赶来，脸色惨白。
他想辩解，可面对汩汩涌出的清泉，面对众人谴责的目光，一句话也说不出。当晚，赵伯召集全村老少，在祠堂前点起油灯。他高举那片槐叶，朗声道：“诸位，此叶非人间所有，乃老槐所赐。他不因王室祭拜而出泉，却因阿和姐弟至诚而显灵。可见天理昭昭，善恶有报。”人群鸦雀无声。赵伯继续道：“王室弃子于雪夜，已是大逆，反诬孩童为妖，更是丧尽天良。今日泉水为证，若再容此父颠倒黑白，李家沟何以立村规？何以教子孙？”老村正颤巍巍起身，按祖训，虐童弃幼者逐出族谱，永不许入祠堂。众人齐声附和。王氏瘫坐在地，嚎啕大哭：“我是为了这个家啊！粮食不够吃，狗剩还小，我也是没办法，没办法就可以害命。”赵伯厉声打断：“你亲生儿子是命，别人的孩子就不是。今日若非老槐垂怜，2条人命早已冻江山也。你还有脸哭？”李大山站在人群最后，低着头，拳头紧握。他终于明白，自己懦弱的沉默，差点让亲骨肉死于非命。回到家中，他第一次对王氏发了火：“你滚！带着你的东西回你娘家去，这个家不要你了。”王氏哭闹撒泼，可无人理会。次日清晨，他收拾包袱，抱着狗剩，灰溜溜离开了李家沟。而阿和站在院中，望着远处山梁，晨光中老槐的枝干舒展，仿佛在微笑。小豆拉着他的手，仰头问：“姐，树爷爷还会来看我们吗？”阿和摸摸他的头，轻声说：“只要我们心存善念，爷爷就一直在。”风过林梢，槐叶沙沙，似在应答。这一日，李家沟的人终于懂得，真正的神明不在庙里，而在不肯熄灭的善心里。真正的报应不是雷劈火烧，而是人心觉醒。王氏走后，李家沟仿佛卸下了一块压在心头多年的石头。村中不再有窃窃私语，也不再有人对阿和姐弟指指点点。相反，一种迟来的愧疚与温情悄然在邻里间流淌。最先上门的是刘婶，她提着一篮子新蒸的玉米饼，还有一双厚实的棉鞋。阿和啊，婶子以前糊涂，信了那些瞎话。他眼圈发红，把鞋塞进阿和手里：“你和小豆脚小，这鞋是我照着狗剩的旧样改的，凑合穿。”接着是李屠户扛来半扇腌好的猪肉，给娃补补。瘦的风一吹就倒。他挠挠头，不好意思的笑：“那会儿我也说了混账话，你别记恨。”连平日最孤僻的寡妇张婆也送来一罐自家熬的梨膏，夜里咳得厉害吧，喝这个润肺。阿和站在门口，手里捧着乡亲们送的东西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他没说谢谢，只是深深鞠了一躬，有些恩情，言语太轻，唯有铭记于心。而最大的变化来自爹李大山。自王氏走后，他像换了个人。白天修屋补墙，夜里坐在灶前给小豆讲故事，那些他小时候听祖父讲的山神、狐狸、老树精的故事。他笨拙地学着煮粥，米常常糊底，可小豆每次都吃得干干净净，还说爹煮的比娘香。一天夜里，阿和听见爹在院中低声啜泣，他悄悄起身，看见李大山跪在祖父坟前，额头抵着冰冷的墓碑，肩膀剧烈颤抖。爹，我对不住你，没护住您的孙儿。他哽咽着，我软弱，我糊涂，差点害死他们。阿和没上前打扰，他知道这是爹第一次真正面对自己的错，而一个男人能低头认错，已是莫大的勇气。日子一天天暖起来，春耕开始，村里人主动帮李大山翻整荒了半年的地。赵伯更是做主，将村中一块公田暂拨给他耕种，收成归己。孩子要吃饭，大人要赎罪，老人说地不等人，善也不能等。更让阿和没想到的是，赵伯竟提出让他去私塾旁听。你聪慧，记性好，昨我念千字文，你站窗外听一遍就能背3句。赵伯捋须笑道：女子虽不能科举，但识字明理，将来才不会被人欺。阿和又惊又喜。
他从未想过自己也能读书。小豆则每天跟着村里的放牛娃满山跑，晒得黑红，却笑得灿烂。他不再怕黑，夜里也不再喊树爷爷，不是忘了，而是知道自己已被安稳地护在人间。然而，并非所有风波都已平息。一日午后，阿和在井边洗衣，忽听村口传来喧哗。原来王氏带着娘家兄弟回来了。他哭诉李大山无故休妻，要讨个说法，还扬言要去县衙告他虐妻弃子。村民一时慌乱。按律，丈夫若无正当理由休妻，确属违法。王氏若真告官，李大山恐有牢狱之灾。李大山脸色惨白，手足无措。阿和却站了出来。他走到王氏面前，声音不大，却清晰：“你说爹休你无故，那我问你，腊月17夜，你把我和小豆丢在后山雪地里，是不是真的？”王氏一愣，抢辩：“胡说！我是带你们采药迷路。那为何你回村后立刻烧纸设灵？为何请马半仙驱邪？为何煽动村民说我们是山魈？”阿和步步紧逼：“赵先生、刘婶、李叔都在场，要不要当面对质？”王氏语塞，眼神躲闪。阿和转向众人：“若他真清白，为何不敢让官差查山中脚印？为何不敢对天发誓？”人群哗然。老村正主拐上前，沉声道：“王氏，你若执意闹事，咱们就一起去县衙。到时不仅告你弃子，还要告你诬良为妖，煽动民乱。看你娘家保不保得住你。”王氏终于崩溃，瘫坐在地，嚎啕大哭：“我只是想活命啊！家里穷得揭不开锅，狗剩又小。我怕你们饿死，怕我们饿死，就先饿死别人的孩子。”赵伯冷冷道：“你不是怕穷，是心穷。”王氏被娘家兄弟架走，临走前回头看了阿和一眼，眼神复杂，有恨也有悔。风波平息后，村里人对李家更是照拂有加。春播时，7户人家凑粮借种，夏初几个妇人轮流帮李大山缝补衣裳，就连小豆也成了村童中最受欢迎的那个，谁家蒸了鸡蛋羹，总不忘给他留一口。而阿和每天清晨扫完院子，便抱着书本走向私塾。赵伯教他识字、算术，也讲古人的故事。幼吾幼以及人之幼，他说：“你今日受助，他日也要助人。”阿和点头。他望向山梁，老槐在阳光下静默如常。可他知道，爷爷一直在看。这一年的春天，李家沟的麦苗格外清脆，不是因为雨水多，而是因为人心终于学会了灌溉彼此。3年光阴，如溪水流过山石，无声却有痕。阿和已10岁，个子抽高了，眉眼清亮，说话时带着叔叔里熏出的沉静。他仍每日清晨扫院、煮粥、照看小豆，但不同的是，灶台上多了本番的卷边的《三字经》，窗下多了一盏夜读的油灯。赵伯常对人说：“此女若为男儿，必入府学。”可阿和只笑：“女子读书不是为功名，是为明理，不被人欺。”小豆也6岁了，黑红结实，再不是当年那个冻得发紫的小猫仔。他最爱跟着村里的猎户学变草药、设陷阱，常把采来的野莓、山菌塞进姐姐手里。“姐，你吃，我留着给你补身子。”他总这么说，眼神亮得像星星。李大山的日子也稳当起来。他靠着一手泥瓦活，在镇上接了不少工，家中土屋翻新澄清瓦房，院角还垒了个小鸡舍。夜里归家，他不再沉默，而是笑着听小豆讲山里的趣事，或问阿和今日学了什么字。偶尔他会独自走到村后山梁，对着那棵老槐树站很久，低声说：“爹，孩子们都好，您放心。”而老槐依旧苍劲挺立，枝干如龙，树冠如盖。只是村里人都发现，每逢风雨将至，老槐的枝叶总会无风自动沙沙作响，仿佛在提醒村民收衣关窗。每逢旱季，村东古井的水位也从未下降，那节盘曲的树根始终默默饮着山泉。每年腊月17，阿和和小豆都会带上米酒、蒸糕，悄悄上山祭拜。这年雪又下了，不大，薄薄一层覆在林间。姐弟俩踩着松软的雪，来到老槐前。
阿和放下食盒，轻声说：“爷爷，我们来看您了。今年收成好，爹攒了钱，明年想送小豆去镇上学算盘。我也学会了写您的名字。”他从怀里掏出一张红纸，上面用墨笔工整写着“怀公之灵”4个字。小豆则捧出一小坛自酿的桂花酒，小心地洒在树根处。风忽然停了，林中一片寂静。就在这时，老槐最粗的一根横枝轻轻晃动，一片金黄的槐叶悠悠飘落，正落在阿和掌心。叶脉清晰，温润如玉，竟在寒冬中不枯不脆。爷爷在回应我们。小豆惊喜地低呼。阿和握紧槐叶，眼眶微热。他知道树精或许不会再开口说话，也不会再显形行走，但他的守护从未离开。就像春雨润物，无声无息，却让整座山都活了过来。下山路上，小豆忽然问：“姐，你说，以后我们老了也会变成树吗？”阿和一愣，随即笑了。也许不会变树，但只要心里装着善念，就能像树一样给人遮阴，给人依靠。回到村里，暮色四合，炊烟袅袅。赵伯站在私塾门口等他，手里拿着一本新抄的《孝经》。明日讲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。老人慈祥地说：“你爹昨还来问，能不能让你教小豆识字？”他说：“不能让娃再吃不识字的亏。”阿和接过书，点头：“好。”夜深人静，他坐在灯下温书。窗外，月光洒在院中那株小槐树上，那是他7岁那年从山梁移栽回来的一节嫩枝，如今已长到1人高，枝叶繁茂，在风中轻轻摇曳，如同一个温柔的守望者。多年后，李家沟的人仍记得那个传说：村后有棵老槐，专护孤弱。谁家孩子走丢，只要在树下诚心呼唤，不久便能听见远处传来熟悉的哭声。谁家遭难，老槐枝头碧落一叶，预示转机将至。官府曾有人来伐木修桥，斧头刚碰树皮，便雷声大作，暴雨倾盆。那人吓得跪地磕头，从此再无人敢动此树。而阿和长大后，并未远嫁，而是留在村里帮赵伯教蒙童。他教孩子们识字，也教他们敬天惜物信善。每当有孩子问起老槐的故事，他总说：世上最冷的不是雪夜，是人心气子实的很；世上最暖的不是炉火，是草木之恩厚的护。只要你心存善念，哪怕孤身一人，也永不孤单，因为天地有灵，自有回响。又是一年冬至，雪落无声。老槐静立山巅，枝干成雪，如披素袍。风过林梢，万叶低语，似在轻唱一首古老的歌谣，关于一个7岁的姐姐，一个3岁的弟弟和一棵不肯闭眼的老树。人间寒凉，幸有槐荫长存。